你跑这许愿来了是吧？我的天哪，不行了，不用，哎呦我，找云烟，那个够立案的了那个。谢谢你，这个因为舞台表演的需要。观众为赵云一提供魔术表演的道具，以前都是戒指硬币，没想着这次的观众这么硬核，直接拿出金镯子给赵云一变魔术。除此之外，为了能买到前排的座位，这位观众还被好几个黄牛拉黑了。看我为什么会被黄牛拉黑呀？我就问你那个布的事，然后就拉黑了。行，咱又信任你角落里是吗？你是不是又看我了？还没给字呢就这么火，能让老郭破格录取不是没有原因的，但估计老郭也没有想到赵云一来德云社目的不是拜师，而是为了郭麒麟。老板娘是王贵老师，上班族不让各位知道是谁吗？别王爷，不好意思回答，我比郭麒麟小一岁啊，其实不是郭麒麟。是因为这个我特意去了一趟北展，见了一下郭老师，跟人家道个歉啊，他说这个事儿怎么处理好啊，他跟我说他是把郭麒麟叫回来的。此前有观众喊他班主夫人，吓得他和酒香立马闪现，生怕惹上麻烦，本以为德云一姐赵云姨不在意，没想到是醉梦之意不在酒，有了太子妃的名头，是不是一姐已经不重要了。太子妃殿下，你俩传遍了呀？不是的，这是在犯罪，你知道吗？你不明白，你怎么还有郭小宝呢？对不对？连鱼蛋儿也都不放。人高十八，男的，大伙儿不禁。赵云一也在一声声的太子妃中迷失了自己。不过这个包袱赵云一可以说占据了天时地利人和，别人说出来可能不是那么恰当，就像曾经的德云一姐春姐，如今不但一姐的名头被抢了，曾经的太子妃也变成了废太子妃。好多朋友啊管我叫春姐啊，这边还管我叫德云一姐，现在还有个娘们跟我争德云一姐的位置呢。我跟郭麒麟搭档的时候，老说啥去，我来德云社登台是给郭麒麟捧哏，由于业务太好了，被我给开除了。啊，前太子妃，外边。那个太子妃，那个前太子妃，是吧？前太子妃，废太子妃。小姑娘，你懂得太多了。少看那宫廷剧啊！赵云一跟春姐完全就是两个待遇。不但网友们纷纷认可了这个太子妃，就连孙九香都在舞台上砸挂。我说几个名字，能唱吗？你说一个。庆余年，赘婿，能唱吗？这都没法唱吗？你是想郭麒麟吗？啊，我的上班主夫人，德云太子妃。真没看见郭麒麟就响了。哎呦，郭麒麟哥，您长，你有什么资格站这儿？老郭常说女孩说相声并不合适，因为里面有很多包袱和伦理，跟一个女孩说出来会让人很不舒服，但赵云一却把这个度掌握得非常好，虽然他拿少班主夫人砸挂，但并不让人觉得讨厌，甚至赢得了许多观众的喜欢，唯一受到伤害的只有孙九香了，之前就被这个小师妹气得满地打滚，如今更是差点断送了职业生涯。既然你这么爱我，亲一个。不得不说九香实在是太难了，自从赵云一跟孙九香合作以后，两人的包袱一次比一次出彩，就连人气也提高了很多，为此有不少人表示孙九香继秦霄贤之后又捧红了一个流量明星，
虽然说赵云一现在只是在德云社学习，并没有给字拜师，但相信在赵云一的努力下，用不了多久就会如愿以偿。